于那种不珍惜女人的男人，我们就把他当成烂鞋子一样，丢了也不可惜啊。是啊，烂鞋子丢了也不可惜，对不对，表哥？我是你爸爸的新娘啊，咱两个人手牵手去环游世界，就欢喜你。阿慧玲才过身外久，你这么马上要跟别个查某结婚，你安尼敢对得起啊？我算是看清楚恁的真面目啊！苏乔到底想干嘛？她会不会在这个三明治里面下毒？你没有铁钉哎！我知道你要来这的目的是什么。你为什么要这样误会我呢？杜哥饿了，带我去你家吃饭。周一到周五，中视晚间八点，《月亮上的幸福》。